再来再来，有机会，真的有机会，天价不给力啊！蝴蝶大安安，欢迎欢迎。其实刚才龙客因为没办法，其实我觉得刚刚好像可以不用开龙客，好像可以勉强压过去。因为王冠前我是觉得可以不用，可是我觉得到底要不要带，要不要放用艾德啊？因为我觉得那一个其实我在想要王冠前开艾德，还是做王冠后王冠那一条开艾德，因为双子的六倍倍率我觉得很蛮给力的，所以我是觉得要不要在要不要王冠前开艾德，最后王冠就是王冠石那一个直接拼。拜托，别全体，别全体都好。这样子的天降法容易全解，我就知道。其实杰西亚在切猪，其实那个真的也要有点技术啊。像我刚才那样切，其实就会导致那一个天降会容易造全体。对啊，因为我其实我在犹豫，因为双子是六倍，但是双子还可以在。还有你至少还有四只，算是加还有四只有攻击啊，所以我在想这样子单体到底是这样子等于五只的输出比起来跟艾德这样子，应该得王冠影你还要再把艾德算进去，你这样总共的输出会比艾德单体来的高吗？所以我在想任大你这太夸张了啦。这天降，刚才有这种天降就好了啦、啊！刚才有这种天降运就好了，真的是嘛。现在我才做一个倍一次倍率而已，把我幸福值都转掉！我要倍率啊！你把我幸福值都转掉，太夸张了。我激动了，超级不给我面子的，真的超不给我面子的。但是我真的很不会转这一个，这一关对我来说真的是最大的障碍。这一关对我来说是最大的障碍。
我肚子其实有点饿了。哦，技能全跳，非常的给面子。希亚想罢工，希亚在罢工。希亚说他今天不想工作。欸，这样子我不知道我的猪啊。现在换管理，我是基隆人。现在倍率到多少？看一下倍率，我觉得我们每次倍率都只能做到那一个五倍我们倍率现在每次都只能做到五倍。等一下龙客应该不要洗龙客，不要洗龙客。我们看情况点龙客起来。我又不是在玩巴比伦，我这样子叠。完了，我怕说这一回合就把天降用光了。欸，为什么印记会掉？不是消过超过20颗吗？啊，刚才我没消到一组啦，我没消到超过5颗，可能我刚才没消到5颗。我们看情况，那一个暗龙客。靠腰。我转乱了，我刚才转乱掉了，我刚才好像可以不用按龙客，我又按了。好像可以，刚才不用，那不用按到龙客，真的是哦。我声音延迟了，哦，没办法，先体谅一下，我可能开有点久了。
一样啦，这个就是很简单的转，就是要跟你讲什么，天降就是要天降，大家集气，我们集气，拜托点天降，拜托。天降，再来再来，残血！哦，龙克刚才我有龙克的话可以，刚才可以又可以不用开龙克的话又可以过。来，我们氪一石，现在的血量氪一石应该过得去。不要，拜托，网路给力，网路给力，网路给力，拜托，拜托。哦，好，感谢感谢，第一次看台，我是不专业转租，所以我通常我真的我能过的队伍，你们应该都可以过。我真的我转租没有说很专业，太久已经退坑太久了，那一个转租退步真的太多了。这个现在的话就是要注意，不要消到光珠。好了，通关。一石啊，还是要一颗，还是吃了一石。其实刚才龙。